叶罗丽可以说是国产子宫向动漫中的一股泥石流，最初是打着保护环境的旗号，到了后期就变成了玛丽苏，女角色一个比一个绿茶白莲花，男角色则一个比一个卑微，满足恋爱脑小姑娘的一切幻想。今天就让我们聊一聊叶罗丽中那些有备胎属性的男角色。舒言，大众备胎，首先就是舒言了。舒言是个典型的老实人，对谁都好，愿意为同伴付出一切。同时，官方也为这个老实人安排了不少暧昧剧情。王默学习不好，他尽心辅导；齐娜家里出事，他不惜逆转历史救人家父母。陈思思跟他的暧昧镜头也不少，可是他对别人好，别人可不怎么把他当回事。王默一看见水王子啥都忘了。齐娜得知他为了自己被世间法术反噬，只知道嘴上说抱歉。陈思思遇到高泰明之后，更是把他抛到了九霄云外，典型的大众备胎。就连身边的茉莉仙子也成了金王子的爱人，着实太惨。水王子，舔狗兼工具人。水王子作为叶罗丽的第一男主，戏份却少得可怜，每次出场都跟王默有关，一见面就送千年之力都不算什么。王默被冰公主威胁，他出手相助，王默想救人，他就带着他去灵犀阁。王默被火灵主威胁，他立马跑到人类世界给他送水印记。王默想救心灵，他二话不说去找庞尊，还说什么感情是不求回报的，这哪里是男主，分明是舔狗兼工具人。高泰明，工具人。高泰明算是叶罗丽中比较有个性的角色，天不怕地不怕，拽得不行。可即使如此，他还是成了白光莹的备胎之一。他为了白光莹被各大仙子血虐，乃至失去生命，而白光莹明明有着强大且源源不断的仙力，却不愿意救他，甚至为了自己的自由不让庞尊救他。这么看来，他在白光莹心里只是个能给自己自由的工具人。庞尊委曲求全是备胎。庞尊是雷电尊者，霸总人设，为了得到白光莹把高泰明折磨得不轻。后来良心发现，为了挽回白光莹自损仙力救高泰明，而白光莹却对他冷嘲热讽，各种嫌弃，人家妹子都这样了，他还不放弃。要不是水王子拉着他走，他估计能在原地等着白光莹回心转意，这也太卑微了，从霸总转变成舔狗。总的来说，叶罗丽的男角色真的是一个比一个卑微，不是备胎就是工具人。最后，感谢能够看到这里的大家。